贝森特他所制定出来的，就是伊朗可以卖油30天豁免，也就是说任何人都可以向伊朗买油，目的就是平抑油价嘛。那他如果占领了这个伊朗的这个油岛，那你如果运不出去呢？那伊朗的油如果出不去，那你豁免了那30天就没有意义了，油价又往上高了，那俄罗斯又不卖给欧洲了，那这样的情形下，欧洲的一片悲惨，那国际的原油价又往上飙，那意义在哪里？还是要聚焦在现在全球的重点持续放在了中东现在的情势。美国总统川普呢，他现在是释出了更多的和谈资讯，然而现在有一个地方的情势反而是变得越来越紧张了，因为呢这一座小岛之后的态势可能要全面升级。它是哪个岛？我们马上来告诉你，它就是伊朗的能源命脉哈格岛。现在美军在做什么事情呢？开始往中东集结更多的兵力，就是可能要对哈格岛下手了。我们来看看媒体《金融时报》给出的一些想法。他们认为美军的作战构想呢，就是用一些低空突袭并且快速占领的方式呢，搭载像是直升机啦、旋翼机啦这些可以低空渗透的，然后马上让这些特种部队呢空降下来，来开始展开它的夺岛作战。那这个岛为什么要去夺它？它有什么重要的地方？因为它可是重要了。伊朗有90%的原油出口呢，都是来自于这座岛，可以说是美军对它下手，就是直接掐住了伊朗的整个经济命脉，那迫使伊朗要这个只能认输。好，所以我们看到这个非常大的场面，有没有点像我们打这个电子游戏什么 Call of Duty 这样，这个拿着步枪要突袭一个岛的感觉？但是呢，打游戏很简单失败可以重来，但是真枪实弹这样的军事行动是没有失败的空间的，大家都是孤注一掷来执行这个任务。好，我们就要先请厉将军来帮我们从这个军事的面向来彻底的分析，帮大家兵推这个哈格岛现在攻方的美国还有守方的伊朗，他们各具占有的优劣是什么？好，我们首先来看一下哈格岛的地形，跟各位观众做个介绍。这首先我们看一下哈格岛的位置是在这个地方，小小一个岛大概只有20平方公里这个的一个小岛。但是如果说你要通过哈格岛，很明显的2栖舰队势必要通过荷姆兹海峡。那我们看一下地形，荷姆兹海峡大概这边就伊朗来讲的话，几乎都是海拔到1到3000公尺的高山。那这种地形很适合这个伊朗的地面部队在这边做伏击阵地他在这边如果说是部署了对舰的导弹或者是无人机，可以对美军来讲包括他现在可能全斯号或者是迪利波里号的2栖船团来实施攻击但是大家不要忽略了，美军还有2个基地在这附近，一个是这个位于卡达的乌代尔空军基地，是在中东最大基地，还有一个是巴林是什么？是美军这个第五舰队指挥部的位置。另外来讲的话，这个科威特这北边这边伊拉克也有美军的空军基地在这边。在这种状况之下，这个美军我认为他的空降部队会从北边这边直接巴斯的空降师会从这边进来夺取哈格岛，在那边实施空降作战。然后地面部队来讲的话，从巴林的舰队还有乌代尔空军基地可以在它遂行空降或者登陆的时候，从巴林还有这个卡达空军基地可以来实施这个空中的支援包括到密接支援或者是主角作战或者是制海作战可以从这边出发，避免可以经过这个荷姆兹海峡。可是有一点一定美军非要做的，就是他的2栖舰队一定要从这边通过。他2栖舰队说这边我们看到整个波斯湾周边都是陆地嘛，那你这个2栖舰队势必要从这边通过那这是第一个，我们周边地形介绍。第二个，我们看一下哈格岛本身的地形。那如果说是美军在这边实施2栖登陆或者是空降作战，我们看哈格岛这边很明显的冲到图我们都看出来，这个是这个油库的位置，这个油桶的位置，它势必要在这边这个避开这个地方，不管是美伊双方炮火，避免误击这个地方，造成不可收拾的后果然后在哈格岛的这种西边这边有一个机场，那这个美军一定要先夺取机场，有夺取机场以后，才可以有利他82空降师这个用C-17运输机或者是空降这个低空的跳伞方式，在这边夺取机场，还有他
后续的物资的运补可以用飞机很快速的可以运补下来。另外还有一个美军势必要夺取的话，就是这个港口。大家注意到这个码头，因为你重装备包括你坦克车、战车甚至大型的火炮，你用运输机来讲，运量还是有限，势必要用船来运输。所以第一个，它一定要夺取这个港口。大家看到这个港口很远，这是它装油的这个码头。这个装油码头，因为它要装的是30万吨级以上油轮，所以说它特别向外面突出去，吃水才够深。那同样的道理，如果美军可以利用这个港口，它大型的船舰就可以在这边登陆以后，然后可以这边利用这条道路来对这已经登陆的部队做后续的持续运补。当然，它周边还有一些小码头这个小港口、小码头。是。那我认为说是作战的重点一定是在这个地块，还是在北边啦。一定在这个，他一定要夺取机场，或先夺取这个小码头，才有利于他后续的运补。他这个小码头夺取以后，从80的这个运输就可以利用这2个码头来实施运输，也可以确保这一线的建立，利用这一线建立他所谓的滩头阵地线那整个作战的程序，我们先讲美军的作战程序美军作战程序，第一个一定是对这个岛上面的所有军事设施来一次用火力洗地。我们讲说的叫做密接支援，那登陆的时候做密接支援。那美军可以用什么样的武器先行做这个工作？它可以有现在所谓的 A10这个雷霆式攻击机，那戏称叫做油猪式了。油猪。它这个除了说是它可以带各型的对地攻击的导弹做精准的打击之外，它另外机头这个地方有一挺30机炮，这机炮每分钟可以打到3000发，是非常强而有力的。那最大的特色，你看它2个发动机是装在后面上面，它这个底部来讲的话，因为它本来就是对地攻击机，它就有预防到，等于说一辆会飞的坦克，所以底下那个厚的钢板，你用一般的机枪是打不穿它的，所以它的防护力是很强的。我认为它一定会用油猪式这个战斗机，从我刚刚讲的卡达尔空军基地起飞这个来这个地方做这个掩护、密接支援，还有先期的火力攻击。那第2款它可以用的是 Apache 直升机Apache 直升机也是一样，这个它底面的钢板也是很厚的，可以防止轻兵器对它的射击。那飞行员是在上面，它这上面有一挺机炮。那这个机炮的强在什么地方？这个射手他眼睛看到哪里，那机炮就瞄到哪里，是非常的精准。那在第1次波湾战争的时候，他带的导弹对战车的攻击，战力比是1:16，不0:16，他一架直升机就可以打掉16架的这种坦克车因为它有可以携带16枚的地狱火导弹。除了这个以外，它可以带火箭炮，所以火力是非常猛的。这是美军制空作战。紧接着我们看，如果登陆初期的时候，它海军陆战队可以用 AAV7这2栖登陆车，从这个迪里波迪号或者是全世号这2栖攻击舰上面带着陆战队官兵直接抢滩登陆然后再来我们看一下，它这个迪里波迪号上面还有的语音式的直升机。所以它不见得是要用跳伞它用语音式直升机就可以将人员来讲，这一架直升机大概就可以带70-80名的这种陆战队的官兵，直接用机降作战，很精准的着陆到他所望的地区来实施精准作战。那我们看一下伊朗有什么反击力量？伊朗当然它的地面力道是比较强的，它第一个它的优势，这个哈格岛距离伊朗的本土大概只有25公里，也就是它的无人机是100%可以攻击到这个地方第2个来讲的话，我今天特别去找了一张照片给各位看一下，这个是伊朗的监视型武器叫做沙哈克 H3 型的监视，它类似刺针飞弹，但是大家有没有注意到，它很小一根，它不大。所以它的杀伤效果不大。那你如果说对 A10攻击机的话，其实我觉得效果不大，可是可以将它击伤这个应该是击伤没问题。可是你要将它击落，可能不是那么容易。今天有一则最新的新闻，就美军有一架 F-18战机说是就是被这种刺针飞弹打到的到底有没有击落？美军现在是说否认了，但是我认为说是可能没有击落，但是有击伤。因为 F-18它本来舰载型直升机。它的这种防护力、安全防护也是很好，设计很好。而且第2个，再加上你看这个这么小一个的刺针飞弹，
它的弹头杀伤效果有限。你看弹头就这么大一颗哈，弹头这么大一颗，大概爆炸威力大概我想了不起一颗迫击炮那种爆炸威力，对战机来讲可能不构成这个击落，可是造成损伤是会的啊。听说就是这款飞机来作战，所以我认为说是如果说是双方这场战斗来讲的话，可能这个伊朗会不会采取的可能我认为是类似关门打狗的战术啊，我让你的这个低力波利号进来之后，我封锁这个港口，我之后在这个港口封锁掉哈，这个用鱼雷或干嘛，这是第一步他可以做的哈，甚至于他就可以在这边先起布雷，根本不让你进来。如果你要进来之后，他封锁住之后，你可能更不容易出去，好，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来讲的话，它可以在先期这个，我想说哈克岛这个小小岛上面，它已经先期战场经营了很久。那它有一个优势是什么？因为双方来讲都不能打中这些油桶，这些储油槽如果说一旦被命中的话，对全世界的能源是一大的危机。那我想美国也可能不愿意造成这种伤害，以免整个这个通货膨胀啊，这是伊朗的优势在这边。当然，它第二个优势是沿岸这个地方，它可以借着沿岸这个地形部署。它的对舰攻击、对舰导弹或者是这个无人机哈，当你登陆上去之后，它会打什么地方？它不见得会在岛上跟你决战，它打你后续的船团。你从这边出发，从巴林出发的船团，或从这边出发船团，它从这边对你攻击。你要知道，登陆作战一旦后续的船团没办法持续做后勤补给支援，那你可能在那边。战的时间就不久，就像越战的时候，德浪谷之役，美军的空降部队下去以后，机降部队下去之后，一个营下去，但是被北越的军队包围，它后续来讲没有办法持续的运补，因为每天消耗的弹药量或者伤患的厚重是很重的，在这种状况下，那时候美军就这个后续来讲，他必须这个认为失败，就主动撤出了。那我认为这个浴血这个哈格岛哈，后续来讲，不要认为说美军没有胜算，美军有他的计划，然后伊朗也有他的这种战法，所以后续如果美军真要在这个登陆，我认为会是一场的血战。是，好，谢谢李将军这么详细的分析哦。哈格岛刚才我们从武器还有可能的战术哦，确实现在码头跟机场还是最关键的2点。好，美军还没有展开这个夺岛的第一步，但是我们先帮他想到，如果真的攻了，并且打下来了，第2步关键的就是能不能守得住。现在前美军的中央司令部情报主任吉布森他就强调，一旦登岛成功的话呢，美军的立场就是转攻为守了嘛。那所有的火力啊，在集结在中东的这5万美军，就是来优先保护这个驻岛的部队。那军事专家分析呢，一旦美军真的拿下了哈格岛，那伊朗也可能要跟你玉石俱焚了，祭出这个焦土政策，就是宁可炸毁所有的油气设施呢，也不要让你美国人拿下岛上剩余的这些好处，这块肥肉。好，如果这个剧本真的走向现在这个极端的发展，哈格岛争夺战，美军想把油气设施当作来抗衡伊朗的一个筹码。但是否想得太简单直白了，也低估了伊朗可能不惜鱼死网破的他们的一个决心。那玉石俱焚，如果真的弄下来，自家的高达90%的原油出口依赖的地方也给你炸毁，伊朗真的可以狠下心做这件事情吗？赖老师，你的分析？您不觉得这一个整个逻辑都不通吗？就是说目前所放出来的讯息逻辑是相互矛盾的。先看一下美国的财政部部长贝森特他所制定出来的新的规则。这个规则是什么呢？就是伊朗可以卖油，可以卖油，30天豁免。也就是说，任何人都可以，任何国家组织都可以向伊朗买油，而且是按照国际油价买，而且不会受制裁。目的是什么？目的就是平抑油价嘛。对，因为国际的油价涨那么高，所以你向伊朗买油，向俄罗斯买油，然后这样的话把油价往下压一点，对不对？好，那既然是如此，30天，那他如果占领了这个伊朗的油这个我们讲的这个油岛，好了，你占领这个油岛，你要把它运出去，那你如果运不出去呢？那伊朗的油就出不去了嘛。那伊朗的油如果出不去，那你豁免的那30天就没有意义了，因为伊朗的一滴油都运不出去的话，油价又往上高了，油价又往上高，那俄罗斯又不卖给欧洲了，
那这样的情形下，欧洲的一片悲惨，那国际的原油价又往上飙，那意义在哪里呢？好，这是我们讲的，就是说，你说你要占领这个油，你要油岛，那你拿的目的是你要拿到海外去卖，那你的赫尔木兹海峡能不能打通？你目前是打不通嘛？对，所以沙特也好，阿联酋、巴林、卡达等，他们的油气就出不去嘛，油气出不去，所以油价才会高。那你不觉得那赫尔木兹海峡要不要占领啊？如果不占领，那你占领这个油岛意义在哪里？好，即使我们就讲伊朗没有把你油岛的油设施摧毁，那你占领了油岛，你要把油采了，你还是要卖出去。你卖不出去的话，伊朗的油又没有卖出去，国际原油价飙涨的不得了，你不觉得这很矛盾吗？所以我个人你把它拼凑在一起来看的时候，你会觉得这怪的不得了啊！啊，难道就是这个岛吗？好，我们再问一个问题，就是。你占领了这个岛，不代表你能拿到伊朗的油因为并不是从这个岛底下去产油对，这个岛只是一个初加工，也就是说，伊朗在它的本土内把油采出来了以后，把那油送到这个地方来，这个地方以后进行加工以后，然后就上船，从这个地方运出去的，所以它是一个加工的设施。那也就是说，你夺了这个岛，不代表你就拿了伊朗的油，伊朗可以把油管关掉。关掉以后，它从另外一个管线，因为伊朗已经早就在预备另外一个管线了，所以从另外一个管线把油装进去以后送出去，然后把你困在这个地方。那请问一下，我把这个设施不要了，我专门来打你，那我设施我也不需要，以后反正你到时候赔偿的时候，我再把油恢复过来。你不觉得这也是一个很奇怪的逻辑吗？扯了半天，我都觉得这个难道不是美国故布疑阵吗？也就是说，美国。你的两栖攻击舰又穿越不了赫尔木兹海峡，除非你把赫尔木兹海峡的用火力压制。你要压制以后，你才有可能两栖登陆作战。你不然的话，你只能够采用这种空降伞兵82空降旅的一个作战。那你在这样的一个作战方式就显得很脆弱了。所以你如果一定要两栖，也就是31旅跟82旅的搭配。空海的搭配作战的话，你就一定要用火力压制赫尔木兹海峡，所以很可能霍尔木兹海峡的火力的攻击战反而是非常猛烈。不然的话，你怎么掩护你的这两栖攻击舰穿越这个海峡呢？好，刚刚赖老师帮我们提出现在美军一直在不管是透过这个军方的说法，还是透过媒体的说法，都让大家把聚光灯放到这个哈格岛争夺战上面。但其实赫尔木兹海峡还是能否通畅才是一个关键。因为现在呢，如果持续封锁下去，大家势必要找替代方案啊，没有办法等待这个油出不来那么久。替代方案在哪里？红海路线呢，当然是一个选择。不过伊朗放话了，如果美军胆敢对哈格岛有任何的动作，他们也会将这个开辟红海战线要给老美一个惊喜。好，红海是通往苏伊士运河的要道，之前我们的这个长荣海运在那边有这个出过一些事故可是把全球的物流塞出了一个乱子大家都还记得吧？那现在如果万一红海也变成了风险路线，然后全球两大的这个运量的动脉都同时受阻的话，全球的经济跟物流会有多悲观？这个油价会不会喷到天上去杨老师？红海的重要性就是它在连接欧洲跟亚洲之间的航运。那如果走非洲的好望角的航线的话，至少要多10天到15天的时间。那时间就是金钱了。那所有的保险费、航运以及整个供应链的时间也都会受到影响，所以它这个冲击其实是难以估计的哈。那伊朗有2种方式去影响红海的，就是它的这个海运。第一个就是帮助在这边也门的青年运动或者是我们叫胡塞组织。那目前胡塞组织在这几天也都不断的在喊，不过它动作还没有出来，所以可能是当做一个伏兵。那伊朗也可以直接怎么样？也可以直接就是飞弹就打过去啊，因为距离红海大概比距离特拉维夫在就是从伊朗的角度的话，可能也最多是多100公里的这个航程，所以也都在差不多1200公里范围左右。所以以色列到现在为止被伊朗打的是几乎是体无完肤啊。怎么说？因为他到现在为止受伤的人员已经超过5200人啊。我们知道前2天以色列的核弹基地也被2枚伊朗的重型弹道飞弹击中，而且很准。那所以呢，他要去直接打
那么窄的红海的航道，其实是有可能的。那所有的它只要一枚飞弹靠近这边，那所有的航线都被迫要改航。所以他用这种是跟你叫一种就是说以牙还牙，而且是相互保证毁灭啊。所以我们现在从战略的角度哈，美国没有那种绝对没有任何的利益战略利益说要跟伊朗去所谓的完全的摊牌。所以，任何现在攻打能源设施、夺岛或者是地面的行动啊，基本上是对美国而言是绝对的损失，而且伊朗会采取所谓的就是相互保证毁灭的这种方式，玉石俱焚，这不符合川普的利益，完全不符合。那但是呢，现在大家都在准备这种最坏的情况的。好，观众朋友，今天节目一开始，我们赶快来关心到中东，现在伊朗开枪，美军啊，你再敢进攻的话，我们就会酿成一种重大的灾害，会造成4000人死亡。另外，我们会看到各种的武器寄出来了，不管是核设施、美国的航母、伊朗的水雷，全部端上桌。美伊战争进入倒数了吗？今天一起来做关心3个火线话题。今天我们会请来宾来帮我们做解答。先来看到是美军他的这个伊朗说他已经取得美军他的钻地的炸弹的残骸，并且他可以针对这一种钻地炸弹来进行逆向工程，会成功吗？如果真的成功的话，美国未来还能够成功打击伊朗的核设施吗？第二件事情来看到是伊朗直接呛美军了，说你再对我们进行攻击的话，会对你们造成数千人伤亡的惨剧。另一方面，美国现在同步的正在撤侨跟部署飞弹的防御，中东进入开战倒数。最后我们来看到是美军最新祭出它的电子战机，这个是EA-37B 的电子战机，再加上伊朗现在分散它的飞弹，准备封锁荷姆兹海峡吗？双方谁会先祭出第一击？今天就有这些议题，我们会一起来做关心。这是来自于伊朗的最高领袖哈米尼，他在9日发表在全国的电视演说。哈米尼特别回顾到了当时在1979年的伊斯兰革命，而他也指控了在过去的40年来，不管是西方国家，不管是美国，始终都想要控制住伊朗。那么希望这一次伊朗人民能够展现意志，来一起挫败敌人。伊朗的国会议员更是直接呛美国，只要川普你再走错一步，美军会付出3000人到4000人的一个阵亡代价。政治讯号已经寄出了，伊朗上面的军事准备也已经列出来了。不管是刚刚特别提到的钻地炸弹，也就是去年美军他寄出针对伊朗的核设施寄出的这个钻地炸弹，现在说呢还有一些核设施没有被完全的引爆，有一些残骸，伊朗可以取得这些残骸，并且进行逆向工程吗？另外就是在军事上面，伊朗现在对外公开了这一款我们在照片上看到的远程的导引海上水雷装备，号称能够呢对这些大型的军舰造成致命的威胁。特别重要的目标之一就是美国的林肯号航母。以色列的情报单位更是担心伊朗的飞弹哦，特别指出说，伊朗现在把它的部分的飞弹都已经移到东部或者是山区部分来做分散部署。如果说以色列或美国没有办法先发制的话，那么他认为伊朗的库存导弹可能会恢复到2000枚，也就是回到跟去年遭到攻击前的战力规模是非常强大的。所以节目一开始，我们先特别请教华干哥怎么看刚刚特别提到的这个钻地炸弹，伊朗如果进行所谓的逆向工程，那接下来美国对于伊朗它的核设施攻击还具有威胁力吗？就另外就是刚刚特别提到的这一款这个水雷，伊朗它寄出的这一款水雷能够封锁荷姆兹海峡，飞弹的话能够报复美军的中东基地吗？那么美军承受得住吗？干哥怎么看？好 ，OK， 好，我们要特别要解释一下 GBU-57啊，巨型钻地弹，大家都知道，在去年6月的时候，由美国的 B-2 轰炸机携带，然后大家要知道这一种这个钻地弹，它重达14吨级啊，14吨级是非常重的炸弹。坦白讲一句，一定要由轰炸机来携带。一般的战斗机，大家所熟知的啊，这个 F-16、F-15啊、F-14啊等等都没有办法带，它带不动，它太大了。那这个14吨级的这个炸弹呢，它光弹头就2吨，非常的重。所以说它为什么叫钻地弹？也就是它以高速的动能，还带着弹头，
它冲下去的速度大约是6倍音速，然后而且它能够瓦解最厚的钢筋混凝土掩体，然后而且这次他们不管在伊斯法罕啊等等啊这些伊朗的核设施、高速离心机运转的那些地下工厂，去直接攻击5万多台离心机，所以当时美国的卫星有传回，因为说句实在话，卫星所传回来的照片终究没有办法可以很明确的去检视地下工厂的战果是如何，都需要靠当地的什么间谍，也就是跟中情局同步的这些间谍啊，所以这些间谍当然他们都是伊朗当地人，传回来的结果就是有一些传闻说 GBU-57有部分的那个弹药是没有引爆的，也就是说其实不可能有部分，就是一枚没有引爆啊，一整枚没有引爆。可是现在我们再来讲重点说，它可不可能可以成为逆向工程的工具？其实我今天说一句实在话 ，GBU-57它还是传统炸弹，也就是说它没有任何的太高深的技术机密可言。就算你逆向工程回去造了一个这么大一样的炸弹，因为你知道它的绰号叫什么吗？GBU-57它的绰号叫做炸弹之祖，祖父的祖。然后呢，俄罗斯有最接近它的叫炸弹之父，因为这个 GBU-57发展出来之后呢，它就盖过了炸弹之父，就是盖过了俄罗斯的炸弹之父，变成了祖。为什么？因为它是炸弹之父的3倍破坏力，这么简单。所以你说在现在这个炸弹之祖有一整枚没有这个引爆，然后被逆向回去。好，我现在来问各位一个技术问题，就是说，你要逆向回去之后，然后用什么来携带它？回到我刚刚所讲的，它有投射工具，对，你要有东西来带它，你要有那么大的轰炸机来带它，战斗机带不动，而伊朗没有。全世界都没有办法携带这种炸弹，除了俄罗斯跟美国这2个国家以外，我们大陆的轰6是一样带不动的。为什么？太大颗了。所以很明显的，你去逆向工程回去是没有意义的。好，我现在简单解释一下 GBU-57它是没有办法这个简单这个逆向回去。然后还有一个是叫伊朗远程导引海上水雷，这个是要对付谁？对付林肯号航空母舰。通常这一枚水雷如果布放在荷姆兹海峡的正确的地点的话，可以把林肯号的那个船底炸出一个大洞。炸不成，但是会使它完全丧失行动力。只要达到完全让它丧失行动力跟作战能力的话，目的就完成了。但是问题是，像这样子的这个武器也是一样，需要有人操控。是，它不是无人机，它也不是无人艇。那你伊朗革命卫队海军要派人去在旁边顾着它，导引它，它可能可以跑20公里、30公里，但是顾着它的人会先被美军消灭。所以这就是一个最大的问题。就远程导引水雷，就有点像美国的那个智慧型水雷是一样的东西，但是伊朗它又有它自己的技术去发展出可以布放得更遥远，让这个如果说你林肯号不小心进到荷姆兹海峡，触及了这枚水雷被引爆的话，它就丧失了行动力。所以如果开战的话，伊朗一定会布放很多这种水雷。美国也不是傻瓜，他会现在在收集很多情报，所以这一出海上的对峙很值得继续看下去。好，现在看起来对于美国来说，伊朗的水雷可能就具备有一定的威慑力。那同样的问题，像介大使又怎么看？其实荷姆兹海峡的会不会被封锁啊？这个是各界都在密切关注，而且在分析它的利弊。那么基本上，如果荷姆兹海峡因为战争关系被封锁啊，事实上它是一个双输也是多输的局面。美国也输，伊朗也输。那接着呢，沙特、阿联酋、伊拉克、卡达尔、科威特这些石油透过这个荷姆兹海峡输出的国家也都输。对。那这里面可能输的最多是伊朗本身，因为伊朗本身80%的石油要靠荷姆兹海峡输出，还有中国大陆的石油，40%从这里出。那这个多输甚至还包括全世界国家，为什么？因为这里每天通过的石油的量是全球的供应量的20%到30%，所以所有专家的估计就是说，荷姆兹海峡如果被封锁，
这个国际的油价会在很短一段时间就骤升到150到200美元一桶，那是现在的几乎是2倍。所以这个是牵一发动全身的非常非常严重的事情。所以呢，因为伊朗本身也是输家，所以呢，这个会不会真正造成伊朗真正全面的这个封锁？这个是可能性是不太高。不过这种所谓中间做法，而不是全面性的做法，中间性做法或者说是战术性的做法，还是很可能发生。就是怎么样？就是骚扰，就是什么呢？就是没收1-2艘船，或者造成一些军事的紧张，可是不是全面封锁跟全面开打，这样一样会造成一些军事上或政治上效果，因为它会立刻造成怎么样？这个荷尔姆斯海峡的这个海运的这个保险费会立刻提高，这个提高以后，我就说就多输了。沙特、阿联酋、伊拉克、卡达、科威特就会出来施压了。他们就会真正的，包括中国大陆，就会真正的会插手这件事情。那插手是什么呢？就是斡旋，就是出来调解。那现在美国事实上对于这个伊朗，我认为在做的任何的措施，基本上是政治目标，目前高过于军事目标。军事是一个达成政治目标的手段。那政治目标是什么呢？有2个，一个就是再度造成伊朗内部的动乱。让这个反对者能够再上街头。第2个呢，就是伊朗的经济崩溃，因为这种长期的军事压力会造成2个效果。第一个，外资不太敢进去了；第2个，伊朗本国的有钱人的钱可能要往外跑。那这个对经济上来讲，已经饱受通货膨胀，这个还有货币贬值的伊朗来讲是雪上加霜。所以我认为美国基本上这个压力不会短期取消，而且还在增加。那会不会真正动武呢？那一定是美国要确保它的损失是在最少的情况下，它才会动武。那么这种就是远程精准打击。那所以远程精准打击的话，什么时候要用？可能是美国觉得政治目的没有办法达成，那就丢几颗炸弹就走人了。好。所以这一场战争看起来会打一个比较长久、一个持久的一个焦灼战。那美国目的让伊朗内部政治上面动荡，那也要压垮伊朗内部的经济。那在军事上面，同样我们刚刚讲了很多是伊朗它祭出了哪一些武器嘛？我们来看看那美军呢？美军在最新或者是欧洲国家又有哪些军事的武器来协助以色列？我们来看到美军最新也出现了它的这个 EA-37B 的战略电子战机现身在德国基地，被解读是要大规模瘫痪式作战，所以针对这个作战来预做部署。那美军在中东的20处的基地也完成了它的飞弹防御部署，包括了这个爱国者跟萨德系统。英国则是持续的向中东地区增派空中力量，包括了 F-35跟它的2架空中加油机。五角大厦1英里内的这些披萨店订单暴增250%，现在看起来战事一触即发。美国已经呼吁他的公民赶快撤离伊朗了。接下来他出动他的电子战机的话，目标到底是核设施还是要瘫痪整个伊朗的作战体系？像这个又怎么看？在这次伊朗那边出现了美国的 EA-37B 的这个电子战机，那么这个电子战机其实之所以受瞩目，而且认为指标性，主要是因为先前委内瑞拉在当时攻打时，为什么全部都失效？大家就怀疑有可能是这个 EA-37B。它的这个电子战机当中发挥了它的最高作用，瘫痪了所有的指挥包括雷达灯各方面的系统当然美国没有证实，所以这次出来的时候看起来又是可能这个拿出这个厉害的武器。要知道 EA-37B 它其实在美国现在空军当中是非常非常先进的，2023年交第一架，2024年第2架。它呢算是美国现在在整个建军状况也比较特殊的。怎么说呢？因为美国过去所有的他们最新的东西都自己重做，但是呢，这种电子战机它是改装的，它是把现在全世界有钱人坐的私人飞机的湾流 G550的商务机来改，里面再放入了所有这些电子设备。那它具备了整个可以说最新
长程全频段的，所以里面究竟有些什么样的厉害的机器，其实外界都没有办法完全掌握，只知道说一旦它真正的发挥作用的时候，它的电磁干扰能力是可以把所有的指挥、通信，包括网络、包括雷达全部瘫痪。所以这次如果在出来的时候，是不是真的要对伊朗下狠手呢？伊朗的防空系统有没有可能因为这个电子战机最后全部都是空空荡荡，最后美军如入无人之境呢？当然，我们觉得现在看到很招出来了。但我们相信，其实美国在过去，不要说跟全世界，过去跟伊朗已经有非常多往来在军事方面的经验。可是我们最后总结来看，美军最后要达到什么目的？就是威吓你，瞄准你的核设施，乃至甚至把你的国家领导人部分都干掉，还是取决于他们最后的情报战。对于伊朗本身的情报战，因为有以色列包括美国自己的掌握，但是即使有一个最深远的目标，比如说就把他们整个家族都给扫荡完，把你核设施都破坏完，比如说这最极端的哈。但是在关键时刻之后，人家躲起来还是要修正。情报战通常有一个目标，但是能够达到什么样的地步，还要就实际的状况。不过我觉得现在对于川普在主导这件事情不太一样的，跟拜登过去民主党不一样，主要是过去是一个政治效应、政治决定的那个东西主导战争，但是现在川普有一些东西思考，怎么说呢？他比较像商人。来都来了，另外的部分就是大批的美军在那边 hold 在那边要花多少钱啊？这要花很多成本的。对于川普来说，花成本就要获得什么？这个是我们现在在思考所有川普主导的国际，包括军事行动或要花钱的行动当中，大家要加一个思路。所以我认为现在跟伊朗这件事情不太可能会空手而归。其实像刚刚大家讲的，可能真的情报发现没有办法掌握最终极的情报的话，可能还要炸你2下之类的，就表达一下威吓之意。但是如果掌握更多情报，我认为川普跟来都来了。今天持续关心中东的战事，现在谈判难道只是一个烟雾弹吗？美国跟伊朗之间的这个终战日现在进入倒数了，美军在酝酿夺岛的计划，伊朗的部分呢，则是储备了包括它的飞弹、无人机、水雷全开。下一步双方是停火还是全面开战？今天节目上面一起来做解读。赶快来看到这一场美伊之间的博弈，已经不是打或不打的问题，是现在其实美伊双方是边打而且边谈判的。川普最新放话说谈判有进度，甚至会暂缓5天打击伊朗的能源设施，市场松了一口气。另一方面呢，以色列的媒体则是指出了，他说呢，美方已经把4月9号给定为终战日了，真的吗？这是美方所提出来的一个时间吗？另一方面，我们持续来看到，难道现在伊朗方面的态度真的软化了吗？来自于英国伊朗媒体所做的一个报道说，伊朗的外长已经自己证实说，最高领袖穆吉塔巴已经点头了，同意可以跟美国方面来进行谈判，甚至不排除会达成协议。但是另外一方面，我们今天又收到一个最新消息，有来自伊朗军方的说法，伊朗军方相对于穆吉塔巴就非常的鹰派了，他是说否认有和美国在议和，还酸了川普说自己跟自己谈判，把失败当成协议。好，这是来自于伊朗军方的最新说法。美方提出了什么样子的条件来跟伊朗做这个和平谈判的一些条件呢？我们来看到这一共是15项的要点。是美方透过巴基斯坦向伊朗递交的15项要点，这当中要求伊朗要拆除核设施，移交它高达60%高浓缩铀的一个库存，并且禁止在本土进行任何的铀浓缩。第二个来看到，必须开放国际原子能机构来进行无死角的一个核查。第三个，限制伊朗的导弹能力。最后，我们来看到要求伊朗停止对地区的盟友武装团体的各方支持，确保最后是这个，确保荷姆兹海峡的航道要维持开放，禁止任何的军事武装。但重点是，伊朗也有对美方提出了非常多的要求，美国可以达到吗？节目一开始先请教委员怎么看？伊朗这时候点头，来自于媒体的报道说这个有意可以跟美国来做和谈，这是在准备让步，还是他拖时间？现在酝酿还会有更大一波的攻击呢？就美伊双方现在对彼此开出来的条件来看，双方有可能达成停战吗？委员怎么看？
伊朗在此时此刻恐怕很难跟美国有可能来进行停战的协商哦。为什么的原因很简单哦，就伊朗在这场战争当中，他们已经牺牲太大了哦，他们已经付出太多了。那么其实伊朗跟美国和以色列讲直白了，就是血海深仇了。那么而且现在的这个整个的伊朗已经进入了全国军民同仇敌忾的这种状态哦。那么任何一个领导人，我想恐怕都很难在这个时刻忽然来一个法夹弯说，大家等一等我们现在坐下来跟美国谈谈看吧那你更不要提到说，从去年到今年，伊朗被美国和以色列偷袭，都是在谈判过程中就都是在谈判的这个整个的过程中，眼看着好像就要有好消息出现了，美国跟以色列就出手了所以你说伊朗的军方或者是伊朗的政治人物真的会相信美国的谈判是这么有效吗？其实我高度存疑所以刚才我们所看到的那些讯息我认为伊朗军方的谈话恐怕比较能够代表伊朗现在的立场那么第二个重点是，大家不要忘了，这不是美国跟以色列的这个伊朗的战争，这中间还有个以色列这个以色列是根本不希望停战的就这场战争，我一开始就讲过，它是美以伊三方美国当然是希望见好就收然后呢收割一波这个胜利的果实，然后回到国内去大肆宣扬可是对以色列跟伊朗，他们准备或者是意图要打这场战争已经很久了他们准备了几十年的时间，现在双方摊牌了，也就是说不是你死就是我亡的状态了。那么你说以色列会在这个时候同意说好了，我们就大家停战了，当作没这回事了？如果说伊朗所谓我们现在看到的美国《纽约时报》方面所透露出来的这些条件是可靠的，那你川普当时干嘛撕毁伊核协议呢？伊核协议讲的不就是这些东西吗？就是如果你们相信伊朗，那你就没有必要撕毁伊核协议了。可是你不相信伊朗，从当时一路走来你都不相信，所以你才用军事打击所以你说对以色列来说，他怎么可能相信？他会想说，这个时刻如果我不把你斩草除根，将来野火烧不尽，春风吹又生了。所以大家可以看得到，果不如其来。川普为了拉抬股票，他释放出利多讯息的时候，以色列照样在跟伊朗对着干了。他们双方没有停手以色列该打的打，该轰的轰，伊朗该射的飞弹也没少过一枚所以其实有以色列在中间，你说大家要停战，要这个协商，我觉得很困难那你更不要讲到说这个美国说4月9号要终战了终战这件事情大家就川普的话，大家就听听就算了，因为川普过的时间可能跟我们不一样就是人间一天，地上1000年就川普他所提出来的这个乌克兰战争的终战日期，大家如果印象还记得的话，不晓得延后了过多少次到现在还在无穷无尽还没有到终战的那一天，所以我无法理解川普的4月9号跟我们人间的4月9号真的是不是同一天那但是重点来了，你说双方的条件能不能谈得拢，这才是关键我刚才说过了，美国所提出来的条件是什么？是叫伊朗自废武功要伊朗停止对真主党、停止对整个中东地区这些这个盟友势力的支持。伊朗怎么吞得下来呢？各位知道，之所以会有这个真主党，之所以会有所谓的这个也门胡塞组织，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巴勒斯坦被以色列屠杀这才是真正的关键所以 Jeffrey Sachs 在接受访问的时候，他说过，要解决中东战事唯一的办法就是让以色列建国。以色列只要完成建国，坦白讲，你说胡塞组织也好，真主党也好，他们的历史任务就已经达成了，他们当然就可以解除武装了，没有必要在这个地区上再造成任何的纷扰。可是问题是，以色列吞得下来让巴勒斯坦建国吗？就真正你要让中东和平，只有一条路走，就是让巴勒斯坦建国。但是很显然的，这是不可能的嘛。对，那你更不要提到说伊朗所提出来的条件他要美国跟以色列认错道歉，要赔偿，要美国的势力退出中东，这哪一条他们做得到吗？所以我觉得大家双方的条件是南辕北辙的就是现在我们所看到的很多讯息，我真的很强烈的怀疑它的真实性。那你更不要讲什么《纽约时报》的讯息了，美国西方媒体讲的永远跟真实的情况差别很大。我举一个例子就好了，西方媒体讲的如果可信乌克兰早就打赢了啦。乌克兰在过去这么漫长的岁月里头，你看看西方媒体是怎么吹嘘的，就到现在还在苦战当中。所以我根本上就认为，川普释出的利多，坦白讲，只是为了拉抬股市，因为他经不起股市再这样暴跌了。那么股市拉抬起来之后，大家再慢慢搞嘛，反正先拉起个2000点，然后再跌回个2000点，再拉起个2000点，再跌回2000点。所以最后我要讲的是，双方其实并没有打算停战。如果真的美国就不用调兵了。
美国的部队要调到这里去，至少需要3个月。所以现在川普在现阶段，他没有足够的地面部队去做进一步的进攻，他当然释放这种讯息来麻痹对手啊。伊朗不是白痴，他不会上当啊。是好，首先看到美国跟伊朗各自提出来的条件，现在看起来双方要达成一个停战，落差实在还是太大的。那另外一方面，嘴巴上面喊说双方要停战，但是两方美国跟伊朗现在竟然都是各自在积极的备战当中，而且是大动作的在备战。我们先看到伊朗，再看美国。伊朗现在呢祭出新一波的报复行动哦，他说呢现在正式的伊朗呢已经由所谓的防守转为正式要做攻击了，并且宣布展开真实承诺4的第79轮攻击，锁定的当然还是针对了美国跟以色列，包括它多个战略的设施，像是以色列军方的卫星接收系统，还有位在约旦、巴林、科威特境内的所有的美军基地。再来看到在美军的部分又做了哪一些动作？昨天我们特别谈到了说，他们正在等待的就是他们的2栖的突袭舰，还有5000位的这个陆战队要到位。那五角大厦最新做出了一个评估，除了昨天我们特别提到2栖突袭舰跟陆战队之外，还有第82空降师。接下来这一些势力会指导伊朗附近的3个小岛，包括了石油命脉哈格岛之外，还有大通布跟小通布群岛，为登陆战做准备。针对这个登陆战，我们也来看到是很多位的美军的指挥官，跟纽约时报做了一个分析，说有鉴于目前哈格岛的机场在2周前被美军空袭中损坏，所以呢可能会由陆战队来打头阵，之后再由空军的这个运输机负责运送军备补给跟部队，最后会由82空降师扮演强化陆战队的角色。但是其实我们看到美国智库自己都很不看好美军的这一项地面战的登陆计划。来自于 CSIS 特别做的一个分析指出，就算美军好，你今天很成功的登陆到岛上好了，也不代表你赢，因为哈格岛实在是距离伊朗太近了，只有数十公里的一个距离。伊朗可以使用它的飞弹、无人机、它的快艇、水雷，全部去持续的骚扰你的补给舰，最后把美军给逼退。所以针对于这个美军接下来会如何做这个跳岛3个小岛的一个夺岛攻击，战情要请干哥来帮我们做分析。另外一件事情是最新消息，昨天 B52呢，在这个紧急发生了这个紧急降落的事情，还有美军的多架战机也都出事了，代表空军它的空优已经松动了吗？在这样的情况之下，伊朗是不是就更有办法用它的导弹啊、无人机这些做所谓的饱和攻击？干哥怎么看？我实在很不愿意承认，大千委员他认为说美国不会，就是说我今天打了你之后，然后我就现在又要跟你和谈，那你调兵要干什么？其实调兵有一定的意义在，也就是说，如果今天我把这个岛先占下来的话，我现在就会有了谈判的筹码。然后，所以你知道，我们昨天有提到了，就是说2艘2栖突击舰带了总共5000名陆战队的官兵，但是这陆战队的官兵有一个弱点，就是说他没有重武器，也就是说人可以上去美国海军陆战队是真正打过诺曼底登陆的，所以他们现在如果说上去了之后，那你要怎么样巩固他的滩头？伊朗有多种手段可以对付你，水雷攻击布雷无人机甚至导弹可以瞄，他的导弹不是在哈格尔岛也不在大小通布岛它在哪里？它是远在可能是伊斯法罕那边，那个好几百公里之外。那我请问你一下，航空母舰能不能打到那个地方？你要先把它调来，你又怕它用飞弹打你，这个就是什么？这就是像我们在跳一个 tango， 你知道吗？你进我退，所以实际上这个还要花很多时间。所以老实讲一句说，这时候美国寄出了我们先把陆战队准备好之后要上去，然后我们再调动82空降师。我大概解释一下，第82空降师就是美国有2个最有名的空降师，一个就是第82空降师，另外一个是第101空降师，大家都听过。但是101已经改制成为全突击师了，就是说整个师都是坐飞机的，坐直升机的。那82空降师算是美国还算传统的，他在那个美国的那个2次大战之后，在打赢的那个突出部之一之后，他后来也参加了很多战争，海湾战争巴拿马的
擒获诺瑞加总统那个战争等等，巴斯尔空降师有很多实际的经验，所以真的要去上哈格尔岛去占领之后，部署的优势是在真正的巴斯尔空降师，因为他们的配备的话，就是整团要带过去，整团要带过去的话，炮兵、自走炮、M1 坦克通通要上去。那你上去之后，这才叫实质的占领。可是你知道，就像我们讲过，这要花多少时间？恐怕还我最低的、最起码的估计，至少还要2个月，你这东西才上得去。为什么？你没有这些东西，你没有办法抵御无人机攻击，你没有办法抵御那个弹道飞弹攻击。你光是陆战队它有一个好处，就是说它上去的快，但是呢，它没有办法做实质的巩固，所以还是需要巴斯尔空降师来支援它。那好，那现在你看到这些部署之后，你就晓得说，哎呀，川普不是随便讲的啦。对，为什么？因为你知道，在那个就是在北卡罗来纳州的巴斯尔空降师已经集结完毕，就代表说我真的要上去。哦，那我真的要上去了嘛，对不对？那你要上去的之前，它的部署一定是什么？一定是空优要先抓下来。其实现在空优已经抓到了，已经抓好了，现在就是怕突如其来的飞弹攻击。那你突如其来的飞弹攻击，你要部署什么？你爱国者要上啊！爱国者你现在剩下多少？听说不太够。那你要调哪里的？调南韩的爱国者来？你要不要时间？要嘛。所以我们看到这些部署，但是你要晓得，美军不打没有把握的仗。那伊朗也在想说，你来了是不是？我准备什么东西对付你，对不对？所以我们提到了苏马飞弹，还有那个巴赫尔飞弹等等，我们很多种飞弹可能现在都要调动了。所以你就晓得说，其实老实讲一句，在军事调动的之外，外交谈判说15点计划现在已经讲好了。第一点就是伊朗你必须要拆除核设施，并移交60%的高浓缩铀给谁？给国际原子能总署。你不要开玩笑，只要他拆除了送给国际原子能总署伊朗就没有牙齿了。那不可能的事情，这第一点就过不去，对不对？所以我们现在在看这些事情，我觉得川普你的条件太苛了，你后面又在征兵，我们就知道你打什么算盘了。我们只知道说，因为这样，国际油价一时之间绝对不可能降下来，这1个礼拜不可能会平静，不会安宁，可能国际能源的危机会更加升高。好，所以现在另外一场战事极有可能会发生吗？那岳老师又怎么看？我觉得这一场战争打的真的是用莫名其妙4个字来形容美国的态度，用这个就是残忍无比来形容以色列的态度，用伊朗的形容词的话呢，就是说豁出去了，鱼死网破。这个一定要让大家了解。我首先要强调，大家普遍的印象，因为到今天已经打了26天了嘛，24、25天了。大家心里要感觉到，伊朗是越打越勇。为什么？我们刚刚委员讲清楚，他们团结了。就这一场血海深仇，他一开始还分成2派，改革派啊，什么死硬派的。现在呢，没有人敢改革了，现在全部死硬了那个现在我都不好意思讲，那特拉维夫都已经被炸得跟加沙差不多了。在这种情况之下的话，我们现在回过头来看看美军打的什么样的。我现在讲，你刚刚讲这样，我现在计算美国最伟大的飞机 F-15。莫名其妙被科威特的友军打掉3架，这不到现在是个谜我到了对岸遇到一个干过飞行员，他说这个也是不可理解，加油机的碰撞，加油机被给他加油的加油机2个撞在一起，他说这个连基本上的飞行技巧底下的塔台的管理，你们2个靠太近，这个美军真的是非常拉胯。然后昨天 B-52轰击就发出来7700，这个7700代表就是飞机出状况，我们不能做任何事，要马上迫降。对，为什么？就挨弹了嘛，对不对？你现在换了，好了，我们讲海军伟大的这个林肯舰已经挨了不晓得多少弹，至少挨了弹，跑到1000公里外。福建舰更好笑从电磁弹射失败就算了然后这个厕所不通，那就勉强吧但是洗衣房烧火，洗衣房烧30个钟头，然后那个厕所里面挖出来的有毛巾，有一大堆有衣服。自己人干。对了，你现在不是我们现在讲，我们原来都相信美军是所向无敌的，对不对？一觉得美军一站出来，我看现在全世界大概实际上少数几个人相信美军所向无敌，就他跟高市早苗还相信，其他我都发觉，我刚刚举这个例子都是活生生的例子，这个足以证明美军本身的
我得到一个结论了哈，就是说美军基本上海空军这么强的武器，人员的训练真的很差，真的很差，大家心里要明白。那你这个怎么登陆啊？啊，你怎么登陆啊？你搞成这个样子。而且最好笑的是大家再回溯几天的新闻看看，那个时候川普很高兴的对外宣布说，我们的这个取得了制空权，然后我们轰炸了哈格岛，而且我们把他的机场摧毁了。当时他讲完这个话之后，美国前情报官员在西方的视频里头就在那边笑，他说：“你去摧毁人家的机场干嘛？这个伊朗已经没有什么空军了，那个基地呢，就是将来给你要降落的时候可以做运补的。结果你莫名其妙的把那个跑道给炸毁了，所以呢，你的 C-17没有办法降落，你只能够用老旧的 C-13洞，可能这么短的跑道才能够适合。他当年如果没有炸这个跑道，没有把它炸掉的话，他现在有这么辛苦去登陆吗？早就登陆了。反正很蠢就对了，没办法讲。好，谢谢老师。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